你知道吗？两根根硬邦邦的橡木可以像麻花一样被缠在一起，它们可不是什么软木，而是实打实的硬木，甚至还可以随意折弯。你可能会想，木头这么脆，一掰不就断了吗？但工匠有他的办法。工人首先会把木材用蒸汽熏透，让木头里的纤维变得柔软听话，然后拿夹具死死固定住，防止它乱动。木材上面再垫一块钢板，把压力均匀散开，保护表面不被压坏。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再转动轮子，压机开始发力，木材缓缓弯了下去，像拧一根湿面条一样，顺顺当当变成了一个流畅的弧形。此时有人可能会想，为什么没断？因为蒸汽改变了木头，高温高湿让木质纤维变得像泡软的面条，可以拉伸，可以挤压，就是不会崩断。如果直接切几刀硬折，弯道是能弯，但结构已经被破坏了，用不了多久就会裂。蒸汽弯曲不一样，它保留了木材的强度，弯出来的形状既优雅又结实。这就是工匠手里的魔法，不靠砍切，靠的是对材料脾气的拿捏。